投入两亿外来兴建的永康社交中心，现主持正在进行剧场含着白莲雕工程。因为到市长伫个文化局长叶铁山的陪同下，十二月十三号前来关心工程的状况含着施工的进度。所以目前大概就是600席的部分。那我们在去年三月开始动工了，那目前工程已经到77%了，大概有一点点超前，大概5%多哦。所以竣工是在明年的五月，然后五月竣工，然后开始进行相关的验收程序。所以如果到可以真正的开馆营运，应该是会落在大概十月左右比较保险了哦。因为特别表示讲，永康社交中心是永康在地的艺文展出表演重要的所在。即个针对着舞台含着座位以及影响做全面性的改造，要让市民有一个全新的演艺厅。伊要求工程爱如期伫个明年五月来完工。你如果无障碍的部分哦，你也可以注意到无障碍的部分，它可能要稍微再，可能再设计再稍微低一点，因为无障碍轮椅推出来，它不会挡到第一排，因为它如果是稍微再低一点的话，我们永康社交中心的一个整件工程哈。那事实上，他从去年的三月开始做，希望照表定是到明年的五月可以完工。中间本来是约这个大概经费是1亿8000万，那感谢林益景立委哈能帮忙，在这个因为因应物调啊这个物价调整，让向中央再争取2000多万哈来挹注，那加上我们的配合款，那这样可以让这个工程如期如职完工。总之，我们永康社交馆是希望提供给永康区的23万多的人口的民众一个很好的一个展，包括展示、演出，还有包括聚会的一个很好的场所。它将来的是一个多功能的一个存在。那也希望说将来永康的民众能够在这个高品质的场所中，能够有更好的一个艺文展演以及休憩的空间。